就是这场惊天一爆，熊本永旺卖场成了28号7.1强震中的重灾区。地震发生后，约有200名顾客和员工及时逃到馆外，但馆内至少还有20到30人受困。激しい破壊が起きてますから、私はガス爆発だと。前东京消防厅署长认为，建筑物本身是耐火结构，且处于密闭状态，可能是地震的摇晃导致瓦斯配管或瓦斯器具受损而外泄，大量瓦斯蓄积在建物内部，遇到某种火源后引发了爆炸。现场影像只看到巨大烟雾，没有明火。幸存者也间接证实这项推断。埃をすじゃないけど、ちょっと刺激臭とかないんですけど、ちょっと思わず突き込みたくなるようなちょっと当局坦承，接获瓦斯外泄报告，在关闭瓦斯总开关后，警察、消防和自卫队才全力进行救援活动。同一篇日本制止8代工厂也传出灾情。八代市の警察によりますと、市内にある日本製紙の工場で煙突が倒れ、安否不明の従業員が数人いるということです。在受损的8代工厂，有2人被发现处于心肺功能停止状态，另有至少9人失踪。警方和消防员正在努力确认失联者下落。爆発があったとみられるイオンモール熊本とその周辺で撮影された映像をまとめました。いやマジ大丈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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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其他重灾区包括临近震央的宇城市和滨川町，有大量民宅倒塌。当局表示，滨川町一处老人安养中心因剧烈摇晃导致约10名高龄者受伤。此外，熊本城共有28处石垣崩塌，29号继续关闭园区。目前，日本南部九州岛余震不断，也有30万人已经被安置避难中心。三立新闻综合报道。